它们的声音其实是这样：猎豹，地球速度之王，加速度是博尔特的4倍，不仅会短跑，更会体操，但一开口就暴露了。树青海豹生活在极地的冰团子，宝宝的日常就是找妈妈。蜂鸟一到晚上就进入蛰伏状态，心率会从原来的每分钟1000次降到50次，过分响亮的呼噜声是在宣告我在放肆吸氧，我要苏醒了。屠夫鸟就是劳燕分飞里的伯劳，鸟中平头哥还善口技。梅花鹿悠悠鹿鸣可还行。土拨鼠敌人不同，叫声也不一样，会叫明白大小、方向、速度，甚至颜色，是人类研究过的最复杂的动物语言之一。白头鹰，美国国鸟，因真实叫声过于弱鸡，都得请红尾狂当幕后声优。其实叫嚣的听起来都不太猛禽的鸭子，下期揭晓更多。